苏院长早安。哎，委员你好。哎，拜读院长的施政报告哈，也100多页，我很仔细的看的哈，我非常敬佩你做了很多事，然后统领各部会的这个施政的能力哦，非常敬佩啊。那在这个新年度的这个预算书内容当中，让我比较最感到忧虑的是我们的教育部高教师现在推动108课纲的同时，竟然同意大学招联会要将学生的学习历程和考招联动。那我认为本来是一个很可能是一个德政，那经过这样的一个不好的配套措施，很可能会变成大灾难啊！所以我今天就优先来咨询这个议题。台湾没有天然资源，只有靠公平的教育制度培育人才，才能让下一代借由创新创意自立自强，甚至立足天下。从106年度以来，我们的政府已经编了。已经投入了450亿元的经费啊，那包括这个年度新年度的100多亿的这个经费，还有所有全台湾高中老师们，大家一起努力来推动这12年基本教育课纲，也就是所谓的108课纲。那我们其实非常的肯定啊，肯定大家的努力，但是经过我们团队深入的调查发现，教育部和招联会正在推动的学习历程与考招联动新制度啊，大概8月底宣布的啊，研究的结果我们认为将会产生明星高中更明星、偏乡高中更偏乡的后果，对偏乡弱势原住民的学生来讲非常的不公平，纳税人所缴的450亿元更可能因为这个不好的配套措施而付诸流水。因此呢，我在这边恳请我们的院长明察各中的问题并加以解决啊。我这边有一张图哈，这个其实没有很难哈，但是外界可能不是很了解。就根据我们全台湾我们各大学过去25年来推动通识选修教学的经验，可以知道唯有将学习历程和考招脱钩，才能真正让学生自由选课、多元探索和适性扬才。那我想大学招联会啊，我不怪这个教育部啊，只怪招联会，他应该最清楚啊，他是大学的校长组成的，大学生选修课程的心态几乎是以自己的兴趣为主啊，完全没有压力说啊，为了这个硕士考试，为了这个工作哈，怎么反而这些招联会的这个校长们反而要要求我们高中生的选课啊，要跟大学的申请入学要绑在一起，要互为联动呢哈，这是我非常不解的哈，所以我们建议教育部要督促招联会不要过度介入啊，疫苗助长。政府投下这么多的经费啊，还有这些全国的老师投下这么多心血，希望不要白费掉啊，也才能够顺利达成12年国民基本教育的目标，培养出适应现代生活、面对未来挑战的下一代啊。那其实教育部推动108课纲啊，是总体而言值得肯定，因为呢，学生可以自主选课哈，在这个课纲下面。我们看到有固定的、校定的、必修的学分数下降了，那增加了固定的、加深加广的选修，还有校定的多元选修哈。我们认为，我们预期未来各高中将有5花8门的选修课程，那这非常类似我们已经实施了20几年的大学通识的选修课程，因此呢，政府花了400多亿元在推动这个课纲。让高中的修课大学化，那我觉得这个方向也是非常正确的啊，我们也很肯定。但是呢，很不幸的，大学招联会在8月底公布了一个大学参采学习历程项目内容草案啊。那你看到这个18学群这边要求学生的修课记录和学习成果要详细的一一的列载于学习历程里面。
并要求学校把校定必修和多元选修要对应到我们招联会这边自己创了一个18个很详细的这个学群作为你在申请入学的时候的一个联动的一个重要的参考所以这个18学群这边其实是一个问题。那根据教育部现在已经开学了，因为它适用于到高一这一学期的学生，那现在开学了，教育部也有课程计划平台那我们的团队到昨天还在很认真的分析，就发现呢城乡之间呢在课程的品质还有课程学群类别的分布有非常显著的明显的这个城乡差距那我们因此预期如果照这个考招联动这样推下去的话，就会出现明星高中更明星偏乡高中更偏乡对偏乡弱势原住民的小孩子的未来发展非常非常的不利所以因此我今天就要先来针对这个议题来质询那我们又举了一个例子我们团队收集的明星高中，我们以台北市北女来做代表，还有偏乡，我们就以苏院长的故乡屏东县枋寮高中来做比较。你看这个图就知道，北女呢，它有这个100多个这个学门45个学门选修，分属于18类的学群，然后枋寮只有23个选修的课程然后它甚至我们看框起来是零的，它没有医学卫生跟生物资源这两个学群，它开课数是零那高雄的6龟高中甚至有3个学群没有开课。那没有开课的结果会出现什么问题呢？因为我们的招联会还蛮天才的就是说你以后申请入学的时候叫大学端要去勾你的这个系是要适用哪个学群。那我们就发现枋寮高中的学生今年有人考上医学系，可是呢如果适用这个新的办法，因为他没有开这两个学群的课，他的学生呢就不能来申请这个医药卫生学群还有生物资源学群，那就包括医学系所以这些小孩就完全没有机会，因为他学校没有开这个课，他就没有机会到高三的时候去申请医学系相关的课程。那这样子很明显的我们的偏乡高医生在高一的时候起跑点上就输了明星高中北女开的完完整整100多门课，然后这个所有的学群都有了，18个学群都有了那因此呢我们认为这个对于这个教育部来讲，我们本来是希望台湾的这个教育体系其实还蛮好的就是公立的教育体系，本来是希望透过教育让这个阶级反转的这个梦想，对于这个偏乡弱势的小孩，他有个梦想，让他哪一天变得很厉害的企业家，很厉害的这个总统之类的，是不是？那现在对他们来讲更遥远了那所以我觉得这不是我们花了400多亿，然后最后要得出来这样的一个结果所以呢，我们而且呢，何况在下一页，我们就比对一下北一女的和枋寮高中同样的是叫做这个阅览理解与表达这门选修课结果呢他们去框自己高中生去框说我符合几个学群那北语说我开这个课可以这个课可以 for 适用18个学群可是枋寮高中说我开这个课大概只是用5个学群，所以表示这边呢高中端他自己勾说我的课适合哪个学群，并没有一个审查的机制所以开课的内容是什么，适用到哪，对到哪个学群这边其实都是需要再更进一步的审查把关那所以呢，因为刚上路，所以我真的不希望说马上去跟这个就是建好学习历程也 OK， 不要去直接跟这个考招联动只要不做这一步所以我们希望这个叫招联会不要在这个我们推新制度的时候介入太多在这个时候先不需要，因为呢课程都还没开好，那课程的品质也不一尤其对偏乡对原住民对离岛的这个小孩真的是非常的不公平所以我在这边我今天的质询只是希望问恳求院长
一件事情，希望你能够想办法哈，在这个现在学习刚开始哈，在教育部跟招联会十一月以前，他定案这个学习历程跟考招要联动，我是希望脱钩，好不好？所以我们希望院长还有这个所有这些执政团队还有潘部长啊，这件事情我们希望你再多了解，那不然这个签下去的结果，十一月那个办法签下通过的结果呢？那院长礼拜二开议的时候强调的说，我们要拼经济、保弱势、适度调整政策，有效回应民意，普惠更多的群体，然后追求区域经济均衡发展。我想这个承诺就会受到影响，好不好？所以我在这边真的是很拜托，拜托苏院长帮忙一下，很谢谢郑委员刚才起头给我们的肯定，那很佩服郑委员这么用功，把这个整个这么深入而且专业点出来问题，点出来的问题又恰以我们现在所在跟我的故乡这样比较。我对于这个，如果因为设计或者我们作业上使得孩子在这个公平上会失去，我觉得是不对的。我同意郑委员刚才所讲，那这个运作的方式，作业的情形，我请潘部长说明一下。是，谢谢郑委员哦。那么对于108课纲还有大学考招的关心跟刚才很深入的分析，我也跟郑委员报告哦，这个大学跟高中是在106年，它不是单独哦，是一个全面性的这样的一个沟通对话，才决定106年当时啊所要做111这些大学选材哦，所以它不是一个短时间，是一个蛮充分的讨论跟对话。那在这种机制之下，才来做比较细部的这种规划。那刚才委员特别关心到的哦，学习历程档案的这个设计是在帮助学生，不是在限制学生。这个 OK、也就是说，他在规划里面啊，不会说你要修所有的每一个课程。这是当时在106年决定已经有个大的范围，不是每一个学生所修的每一个科啊要一一对过去，这只会增加学生的负担。那第二点，委员刚才关心到的选修课程哦，以目前尤其委员可以刚才有一张图的比例就可以知道，多数还是在固定必修跟这个加深加广的选修，属于多元选修。目前来讲，高一到高三合起来是说至少是6学分，当然这也表示说它的比例啊并不是这么样的高哦。而学校的分布啊是从高一到高三来逐年来做开设，所以刚才委员担心说，哎，会不会有些学校现在没开，因为现在的这个整个开设啊是逐步学校从高一到高二高三来逐步的来展开哦。所以委员刚才在关心的这部分啊，我想在细节的部分教育部啊也会再跟委员啊详细来做报告哦。我想让委员也更了解到未来在整个全面性的这种规划跟开设啊，它确实是在帮助学生，不是在限制学生。尤其我想委员关心偏乡啊，连我们院长啊其实他最关注哦，之前也特别提到，对于偏乡学校的学生要来参加申请入学的时候啊，不管在他的照顾或甚至能不能考量评估啊，以客观公平为原则下，也能不能考虑用这个远距的这个方式啊来辅助，这些都是在考量。那教育部也在着手规划，也是希望对偏乡的资源，我们也有特别的补助办法，针对学习历程档案，包含他们未来参加申请入学，也许再来台湾比如说离岛或偏乡，就在大学附近了，我们能够提供住宿，如果也可以提供远距教学的这种前提啊，我想这些都是希望让偏乡的孩子在参与这些过程当中，不会去受到限制，甚至造成他们的负担。谢谢谢谢，那个潘部长，您刚刚好像讲错了，这个会纳入这个升学申请入学的有关的学分，至少是10到14个学分，在这两项里头，10到14个。在那是加校定必修，校定的必修，没有多元选修还有校定必修，对，这个是因为这个算是可以这个选修的课程哈。那总而言之呢，就我们所知，高教师还有这个招联会在跟大学端，因为在考招联的时候，跟大学端讲说，你们某个系经济系要对到什么学群的时候，并没有很详细的说明哈。那高中端老师在勾我的课是要对到什么学群，他们也是就是每个人勾的不一样哈。那我们讲
大学端来讲，那因为电资学院电资学院的院长张院长还有他们系上院里面的一些老师有比较关心，他们研究的结果决定不勾，那台大医学系也是决定不勾。如果了解到每个大学的各科系，如果了解到这个运作的办法，就知道说你勾下去就好。谢谢郑委员，谢谢苏院长。好，下一位，我们请曾委员明忠。